这个墙壁这边全都是泡起来了。有客户说他空调孔漏水，把墙壁全部弄湿了，而且都发霉了，所以叫我去看看。你们看，这就是他发给我的照片，这边是个空调孔，但是空调口下面这个墙壁都开裂了，看到吧？所以说漏水比较严重，所以我们准备带一点这种排水管去看看桥。就是这个空调，你们看，这边是个空调水管，这个连接管，但是这个下面全都泡起来了，墙壁全部已经腐蚀了，看到吧？所以说，我们就需要把这边给它处理一下。像这个就是一个排水管，我们到外面去看一下。关系在这里，客户已经把这个水管拿下来了，接了上去，但是接不了。泡一下。你们看，这水管已经断在这个墙里面了，所以说直接从这边接是接不了。那我们就把这个排水管给它拉出来，然后从这边接。像这个排水管是空调原装的所以说我们从这边直接接就可以了。这里应该有接口的。用这塑料的，结果呢，用这塑料的可以拔垃圾。这里面纸也全湿了。然后把这个扎带去掉一点，把这个水管直接给它抽出来。好，你们看，就从这里断掉了啊。你们看这个长度大概有一个手掌，大概20公分左右。但是吧，这个墙壁还有30多公分的样子，所以说就水滴到这个中间部位了，然后导致这个渗水啊。大概这一节就够了。直接再这样套上去，用胶带缠一下。再从这边穿过去。直接把这边塞到这个下水管道里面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用扎带把这边全部给它包起来。再来顺便把外面也给它包一下。这里还有个孔，我们用这个橡皮泥给它堵一下，不然的话，这个下雨有可能从这边就滴进去了，漏进去了。有的还会什么虫什么东西的，对吧？跑进去了，所以说给它堵一下。好了，外面就这样了。里面就是这样子的，像这样简单处理一下这边基本上就不会漏水了，这墙壁基本上也不会发潮发湿了搞定。